饭了。什么意思？你为什么要叫我妈妈？我不是你们的妈妈！哇！我起来，松开我的鼻子！哎呀，妈妈！你遇到什么状况？我遇到了一个很奇怪的事，这些小鸡一出来就喊我妈妈。小鸡破壳后，第一眼看见了谁就会叫谁妈妈。很不幸，他们睁眼第一个看见了你。我是要吃了他们，不是要当妈妈。你可以当完妈妈再把他们吃掉。妈妈，对，好像很有道理啊。现在还不行。怎么了？不行吗？还不能吃吗？现在他们还太小了，等养上几个月，把他们从小鸡崽儿养成大肥鸡，我们就可以美美的饱餐一顿了。可问题是，该由谁来把他们养大呢？当然是你了。什么？我？你该不会连3只毛茸茸的小鸡崽儿都搞不定吧？谁说我搞不定？那让我见识一下。都睡觉吧。讲故事，你们还真把我当母鸡了啊！好了，别哭了，我讲。这3只不听话的小鸡被大坏狐狸给吃掉了。这么容易就被我搞定了。你们要干什么？妈妈，我害怕大坏狐狸。你们都给我乖乖的回窝里给我睡觉去。不要，我要和妈妈一起睡。不要叫我妈妈。要吧，妈妈。我有一个好消息，抓住那只坏狐狸了，找到鸡蛋了。我的宝贝儿，我的心肝儿，真是想死你们了！你在哪儿找的？我其实就在那个，总之是给你找回来了。这不是我的蛋，绝不可能就是你的。这些鸡蛋是不是你从冰箱里拿的？没有，我怎么会干那种事？那么这些鸡蛋上的生产日期是怎么一回事？好了，糟糕，大意了。妈妈，你在哪儿？你们现在不许再叫我妈妈，我就是那只大坏狐狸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怕我啊？吃了你们！哎呀！再来一个！妈妈，干嘛？你能陪我一起玩过家家吗？自己一边玩去，别来烦我。小矮人要给白雪公主倒杯茶。不对，你把茶杯拿反了。这样才对嘛。大坏狐狸要吃我们！大坏狐狸要吃我们！你们干嘛这么慌慌张张的？大坏狐狸在这儿呢。就是他要吃掉我们。你好啊，朋友。啊，是你呀！孩子们，别怕，他才不是什么大坏狐狸，不用害怕他。他其实呢是一只狼。他长得又凶又可怕。又凶又可怕。他嘛，他就是个又蠢又笨的傻大个儿。你们怕的应该是我才是大坏狐狸。等我揍他一顿给你们看看。咱俩能单独谈一谈吗？想什么呢？门儿都没有！求你了！才不要假装被你揍呢！要是传出去，你这个臭八怪！我是说，您慢走。你才是真正的大坏狐狸吗？没有错的。那我们是不是全都是小坏狐狸啦？妈妈对我们最好了，我们永远爱妈妈。我真是受够了。妈妈，送你束花。花儿？你们以为送我花我就可以不生气了吗？给你。我不要。妈妈，你爱我们吗？孩子们，吃饭了啊！我不要吃萝卜，狐狸不应该吃萝卜，狐狸应该吃小鸡才对。还吃小鸡，有萝卜吃就不错了啊！我们要吃小鸡，等着吧。我们不要等，我们现在就要吃。好了，香喷喷的肥鸡，快吃吧。等你们长大了以后呢，你们就会怎么样？我说狐狸兄弟，我觉得差不多是时候把它们做成鸡汤喝了。等，再养几个月，把它们养得再肥一点再吃，好不好？等不及了。现在还不是时候。为什么？因为什么？因为他们病了。我看他们健康的很。我们没有生病，妈妈。我头好晕啊！孩子们，快点到篮子里来啊！快点，我们得赶紧走。去哪儿啊？不是说病了吗？你就是这样对待自己的哥们儿的？你当我是傻子？不，我没有。
危险，不能回去。为什么？因为有大灰狼啊！你怕大灰狼吗？妈妈，你太让我失望。原来你怕大灰狼，我们不喜欢你了。我们要去找狼先生，他最厉害，不像你什么都怕。那你们就去吧，去找你们的狼先生。你们一点都不听话，我也真是受够了。狼先生会给我们吃小鸡，他会把你们给吃了。从头到尾都是你在捣鬼，你偷走了我的蛋，居然还敢到农场捣乱！等等，那些小鸡，孩子们，我的孩子，他们在鸡窝里啊！我去看了，鸡窝里没有，把他们锁在了鸡窝里。他们说他们要去找神。狼先生，你在哪儿？狼先生，啊，是狼先生。我们想换个妈妈，你能当我们的妈妈吗？当然可以了，我的孩子们。妈妈，救命！把小鸡还给我！把我的孩子还给我！孩子，他们什么时候成你的孩子了？你把他们偷回来是准备把他们吃掉，是不是？可是你连这么小的小鸡都对付不了，你还说什么？好好看看，这就是你们的妈妈，一只没用的大坏狐狸，它吃不了你们，现在也一样救不了你们。是时候和你们的妈妈说再见了。快跑，孩子们，快跑！是不是你想吃掉这3只小鸡？孩子我们，们在这里。孩子们，所以你是我们的妈妈？是啊，我是你们的妈妈，我永远都是你们的妈妈。你怎么还在这儿？我想和孩子们说声门再见。都没有，快走！再见了，孩子们。